祝愿孝儿时时知不离月号，有病自远方来，不离落号，人不知而不问，不离君子号。有祝愿既为人也，孝弟而何还乡者？善矣，不何还乡，而何作乱者？未之有也，君子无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弟也者，既为人之本矣。祝愿口言灵识，善于人。